你是不是也遇过这种情况？每天都有订单，非常的爽，广告也在跑，也都非常的安心。可是但到月一来一算，钱去哪了？所以我今天就要介绍一个软体叫 Sellerboard， 比你前任还关心你。你知道吗？很多亚马逊卖家以为自己在赚钱，其实是在帮亚马逊打工，甚至更惨的还要倒贴钱给亚马逊。亚马逊报表一大堆，谁看得懂？谁有那个时间整理每一份报表呢？你是不是也遇过这种情况？每天都有订单，非常的爽，广告也在跑，也都非常的安心。可是但到月底一来一算，钱去哪了？广告被吃掉了， FBA 费用吃掉了，退货再吃一口，最后你只剩下什么？情绪价值。所以我今天要介绍一个软体叫 Sellerboard， 它就是你的亚马逊专属财务管家、抓漏专家，还有是你的生意监控器。用白话文解释，亚马逊后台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数据很乱，报表很多，费用很多，隐藏成本常常被忽略，像是仓储费、退货费、配送费、广告费、佣金费用、促销折扣费用等等的，你根本不知道你自己到底有没有赚钱。那 Sellerboard 帮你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把所有的东西都整理好，然后直接告诉你你今天到底有没有赚钱。所以 Sellerboard 有5大功能，第一个是即时利润。最核心的功能，你以前有订单非常开心，但是其实是亏损。现在的你，只要每一张订单，你都会知道净利是多少，连你卖一单赚不到1块钱，他都会告诉你，兄弟，这订单你是来做慈善的。第二个功能叫 Money Back， 帮你减钱。亚马逊其实很长，丢掉你的货，损坏你的产品，忘记赔偿你，但问题是你根本不知道 Sellerboard 帮你把该拿回来的钱都列出来，你只需要复制贴上开 case， 地上其实是有钱的，只是你以前看不到。第三个功能，补货预测。最痛苦的是什么事情？就是当你爆单的时候没有货，你就是直接在原地去世。Sellerboard 会告诉你，你还能卖几天，什么时候该下单，直接避免你赚钱卖得非常的开心，断货直接崩溃。第四个工具，自动邀评论。你还在一个一个手动按 request a review 吗？太累了， Sellerboard 直接自动帮你发，这样你的评论可以稳定的增长，你的转换率也会长期的成长。第5个功能就是监控警告，就是 alerts。如果你发生被跟卖了， listing 下架了，商品被下架了，需要补货，它会立刻通知你，用 email 还有小铃铛的方式，比你前任还关心你。那为什么小白还有已经是卖家人一定要用这个工具呢？有3个重点。第一，不用再用 Excel 了，真的没有人每天都在算账。第二，防止觉得你有在赚钱，很多卖家都是到了年底才发现自己亏损，那已经来不及了。第三，价格很便宜，1个月只需要15块美金，2杯星巴克就差不多就没了。但是这个可以帮你赚钱、找回钱，还有节省你很多的时间的一个工具。我讲一个实际的案例状况，有一个卖家每天都有订单，觉得自己都很稳，结果他用了 Sellerboard 一看，怎么某一个产品每卖一个就亏1-2美金，然后他就发现了原因，广告费太高了，退货率也高，他卖越多亏越多，这种东西你没有工具根本就不知道。重点来了， Sellerboard 它有免费2个月可以使用，而且不需要绑卡，随时可以取消，零风险。所以如果你是新手卖家，或是已经是做亚马逊的，或是你在怀疑到底有没有在赚钱，我真的建议你一定要用一次，用我们专属的注册连结码，我们直接送你2个月免费。最后再送你一句，亚马逊不是看营业额，是看净利。不会赚钱的人做电商只是运气好，会赚钱的人才是长期可以赚钱的人。那我们快用起来吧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会继续分享跨境电商实用的工具还有营运技巧，我们就下一次见咯，拜拜。